他青面獠牙，根本不是人的长相。还有他身上缠着的红线，都是用乌鸡血泡过，用来辟邪。山魈一旦吸到生人气息，就会复活，到时刀枪不入，水火不侵。民国时期，保安队在青龙镇的大山中盗墓，在这里虽说没挖出宝贝，可山中暴雨冲出一具古棺，只见棺盖上雕刻着神秘古老的符文。 看着很是诡异，保安队的队长见古棺豪华无比，虽然感觉里面定有价值连城的陪葬品，可没人敢强行开棺。于是请来当地著名茅山道士阿豪，他一眼就看出古棺必定封印着大凶之物，而且此地常年不见阳光，是专门养尸之所。如果强行打开，青龙镇必有灭顶之灾。可保安队队长根本不听劝导，反而执意要开棺验尸。由于古棺年代久远。 众人合力才勉强推开古棺盖，当古棺被打开的一瞬间，一股黑气从古棺中冒出，黑气中还有一股幽怨的声音传出，手动艾特一名好友过来，马上就能一起顺风顺水发大财。黑气把众人熏得倒退了几步，等把棺盖完全打开后，只见里面躺着一具百年不腐的尸体。他青面獠牙，看着非常吓人。阿豪连忙上前说：“这是一具成精的山魈，这不是人的尸体，而是三一门历代供奉着的山魈。” 啥妖？啥妖？你问我怎么知道是啥妖？可队长怎么会听他的话？三天后就是县里的万国博览会，他正愁县里没有参展之物。你给我滚一边去吧！你掰点瞎粑粑！什么穷面獠牙的？你看看，对呀，埋过去吧。我觉得很好看啊，多可爱啊！ 对不对啊？把他关东一边去。就在众人起棺的瞬间，突然天气骤变，阴风四起。全天天变，乌云遮日，大凶之兆啊！队长哪里会相信这样的话？他不但把师徒两人抓了起来，还将他们和山魈关到了一起，就是为了验证山魈闻到生人的味道是否能复活。到了深夜，身后的棺盖突然飞起，一只猫叫突然传来，原来是一只黑猫趴在窗边。猫属阴，容易触发妖变，快赶走，快赶走！师傅，这。 棺材盖怎么打开来了？文才才在古棺上刚想把黑猫赶走，不料一不小心掉到山魈身上，被山魈吸到了活人的气息。强行拉开后，文才的嘴都被吸肿了，而山魈也因吸了阳气活了过来。阿豪见状，使出茅山秘术，控制周围的尸体去跟山魈搏斗，随后趁机跳到山魈后背，倒数汇集光芒到掌心，一掌拍到山魈头顶。 然而里面的打斗声也引起了队长的注意，不明真相的他将两人臭骂一顿，还顺手把走山魈嘴里的香恢复自由的山魈立马使出吸星大法将队长吸了过来。阿豪见状赶忙上去将其分开，并用一张黄符再次定住了山魈，队长这才相信了道长的话。他连忙询问有没有办法控制山魈，一绝后患。阿豪当即让文才找来黑驴蹄子，女人渡渡和单身三十年的童子尿。 塞口，堵斗蒙眼，童子尿贯耳。 转天，阿豪再次接到一个单子，青龙镇的首富王员外被邪祟迷了心智，只见他双目充血，见人就杀，一把将管家扔飞出去，然后慢慢逼近自己的女儿。就在危机时刻，阿豪带着徒弟赶到现场，他掷出一枚铜钱，将附在王员外的狐妖打了出去。妖狐虽然被赶了出来，但还是不肯罢休。阿豪手中的八卦镜一直转动不停，突然一股浓烟冒出，师徒三人被拉入了幻境，东西南北四名壮汉。 敲打令人致幻的人屁股，当狐妖出现的一刻，两名徒弟瞬间被灭了心智。好在阿豪道法高强，一招破掉狐妖的幻术。他将狐妖封印在罐子里，一切完事后，王员外不但没有给阿豪报仇，反而还将文才臭骂一顿，说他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要想娶他女儿的话，必须拿出3000块大洋。这可把文才难倒了。要知道他一个月才2块大洋，秋生为了让师弟能娶上老婆，就准备前往妖界去跟黄仙讨钱。紧要说。 入夜时分，寻一十字街口，在四方摆定4碗生糯米饭，各插1炷香，升天灯2盏，默念妖名。
将头置于灯下厚望。上车徐行，便至妖处。中途不可外放，切记，切记。就这样，秋生坐着马车穿过一个神秘结界，来到了妖界入口。你来了。我来了。我想发财，可不可以？给我你的生辰八字。你到底是人是鬼？你掀开帘子看看，不就知道了。秋生掀开帘子，发现周围空无一人。他跳下马车，往前走了几步，转头一看，发现马车也不见踪影。他沿着台阶前进，果然来到一处乱葬岗。这里有数不清的骸骨和一堆有年代感的墓碑。突然，一名白衣女子从天而降。你是人是鬼？哼，非人非鬼，我是黄仙子。原来黄仙就是东北五仙之一的黄鼠狼。传说黄仙守护一座宝藏，只要找到他就能富甲天下，想要拿到黄仙的钱根本不可能。他不知道黄仙借财需以命还。原来秋生给他的生辰八字都是假的。黄仙恼羞成怒，刚想要对秋生动手，可秋生却掏出一张黄符将黄仙吓退了。当得知他是为了师弟凑3000块大洋彩礼钱后，黄仙觉得秋生并非贪心之人，便给了他3000大洋。可等天亮后，秋生醒来，发现3000大洋竟然变成了纸钱。当晚便再次坐着马车前去妖界找黄仙算账。秋生在黄仙要生辰八字时，使用八卦锦将他打伤。哪里逃？随后秋生拿出纸钱质问黄仙为何要骗他。黄仙表示自己只是一个年仅130岁的小妖，根本没有去过外界，也不知道人类为什么要说他很有钱。就这样，秋生和黄仙聊了一晚，双方就彼此互生好感。第二天，豪哥发现秋生一夜未归，他一眼就看出秋生很不对劲。怪、魂虚而无神，啊，影子淡如清墨，你知不知道这叫什么？师父，叫什么呀？这叫混蛋。好自为之啊。于是豪哥安排文采偷偷跟踪秋生来到妖界，可胆小的文采竟被路边的骸骨吓得半死，豪哥只能亲自出马拯救徒弟。他使用灵魂出窍前往妖界。元神出窍只有一盏灯的时间，看好我们的肉身，我们走后把我们的肉身放到供桌下面，切记灯千万不能熄灭，灯一灭我们就会魂飞魄散。师徒两人来到妖界，见到黄仙二话不说便打了起来。很快豪哥将黄仙打倒在地，就在他拿出八卦镜想把黄仙解决时，秋生跑出来为他求情。你看看你的手。你是人他是妖，你们注定不能在一起，你和他多待一刻，黑心就会多长一分。你现在已经离死期不远了。豪哥看到痴情的徒弟，想到年轻时候的自己，终究动了恻隐之心，放了黄仙。可道长不知道的是，山魈已经再次复活，正准备找他算账。玉体塞口，赌斗蒙眼。子尿贯耳，诛杀风体。北风五窍的山魈居然醒了过来，杀出了警察局的大门，根据气息的指引找到豪哥的家中。阿香将二人的肉身藏在供桌下，拿着一盏灯躲了起来。山魈跳上法坛，将封印妖物的罐子全部摔碎，使用吸星大法把妖物的元神吸入体内，顿时间双眼冒出红光，功力大增。阿香吓得蜷缩在角落中。就在山魈准备大开杀戒时，公鸡突然打鸣，阳光升起照射在他的身上，山魈化为一股黑烟消失不见。与此同时，文才发现自己的手掌竟然变成了半透明，于是几人赶紧赶了回去。回到家，山魈早已不见踪影。见到此场景，豪哥非常疑惑，明明用黑驴蹄子镇住了山魈，为何他会脱困而出呢？秋生，你买黑驴蹄子的时候有没有说清楚一定要功力啊？我
忘了。哎，那就是了。公驴辟邪，母驴相反。山魈因袭了黑猫精气再次复活，可今晚就是万国博览会，队长担不起责任，只能拿出秘制面具让文才假扮山魈，企图蒙混过关。这不就是黑猩猩吗？这就是山魈，他就皮肤黑点跟我似的。谁知道了深夜，山魈竟然从天而降，降落到人群中。豪哥对此早有准备，秋生扔出捆妖绳突然崩断，豪哥当即拿出桃木剑与山魈单挑，可妖力大涨的山魈一掌将其打退。此时他早已刀枪不入，日本武士拎起东洋刀就砍了过去，却被直接吸干了精气。另一名放出大招连砍数刀，结果刀断了，山魈也一掌将他拍进地里。一旁的科学家刚想送山魈一个电疗大法，没想到却误判自己的实力，反将自己电没了。接着山魈回回小手就掐住了长师徒的命脉，可突然间一道金光闪现，把山魈照得都没力气了。原来是阿香借用神灵面具救下了道长他俩。危机时刻，队长带着一队人马赶到，开炮！眼见大炮都伤不了对方，豪哥自损十年寿命，使出茅山秘术五雷掌，一掌将山魈打晕在地。就在众人准备离开之际，不料山魈满血复活，一掌将豪哥打成重伤。慌乱中，阿香捡起地上的王水扔向山魈，没想到山魈竟然害怕王水。秋生走到王水缸旁边，想引来山魈同归于尽。就在这时，黄仙突然出现，在灵魂状态下一个闪身进入山魈体内，然后控制山魈的身体跳进王水之中。就这样刀枪不入的山魈被王水腐蚀成一股白烟。豪哥又一次守护了青龙镇的安宁，王员外也同意文才和阿香在一起，三人再次踏上降妖除魔的道路。影片至尊先生就此结束。